交给新华。好的，彩燕观众朋友，我们要带您关注昨天5月9号是俄罗斯的战胜纳粹胜利日，也是纪念在二战当中俄罗斯的胜利。不过其实现在俄罗斯呢还是面临战争阶段，所以呢在整个红场的阅兵当中没有看到太多的先进武器，很有可能都是部署在前线当中。但值得注意的是，有出现前苏联二战时期的 T-34 坦克以及可携带式核弹头的 YARS 洲际飞弹。而目前呢这个79周年的胜利大阅兵也已经顺利落幕了，但是只派一辆坦克跟弹道飞弹出现在这其中，也会让外界在怀疑俄罗斯目前还有多少火力跟资源，还是通通都投入战场里头了。而同时呢，在阅兵结束之后，俄罗斯的总统普京迎来了第五任期，也是他继续接续对国民信心喊话的时刻。他说，现在国家正在面临艰困的时期，同时也抨击了西方的精英忘记苏联在击败纳粹的决定性作用，还有在世界各地煽动冲突。那么他说，俄罗斯会尽一切的努力防止全球的冲突，还话锋一转说，随时准备好要使用核力量。而这样的核威则对于欧盟还有美国来说会引起什么样的效应，值得继续观察。但同时普京说，为了俄罗斯，为了胜利，他们会继续下去。采业俄罗斯昨天举行这场红场大阅兵，展示许多军武，还包括了核武、洲际飞弹。顿内茨克前线细长炮管探出地面。炮弹驱赶俄罗斯步兵，同时给乌军多点作战空间。这款中短程 L119-105mm 口径轻型榴弹炮来自英国，体积小，移动方便，隐蔽性也比较好。同样在顿内茨克，这群炮兵操作德国军援 PCH-2000 自走炮，吨位比轻型榴弹炮还要大，随时得注意头顶俄罗斯无人机。恐怖无人机也飞向平民，最新一轮空袭，21架攻击无人机加上55枚飞弹，狂炸靠近前线的扎波罗热和哈尔科夫。Вибух стався у стадіоні біля школи. На жаль, гуляли в цей час діти, троє дітей, і всі троє були поранені російською ракетою. 但俄军注意力主要放在莫斯科年度盛事胜利日大阅兵。Войска московського гарнізону для парада в ознаменуванні 79-ї годовщини Победы. Великой Отечественной войне построены. 纪念二战胜利的节日，俄罗斯军队在红场雪中游行，结果到了军备展示环节，单独一辆 T-34 坦克打头阵，和去年一模一样，现役新型坦克一辆都没出现。空旷红场看起来格外冷清，而虎 M 装甲车还有 S-400 飞弹也比照去年小规模现身，亮点反而是这座20公尺长雅尔斯洲际弹道飞弹，普京核三位一体关键武器罕见亮相。Comes off the back of an uptick in sort of nuclear saber rattling that we've seen from Russia in response to what it sees as statements coming out of the West that suggest that their role in supporting Ukraine might be increasing. 阅兵结束前还有一段惊喜。没有错，去年胜利日军机没半架被嘲笑，今年一次出动9架米格战机。Россия будет делать все, чтобы не допустить глобального столкновения, но в то же время никому не позволим угрожать нам. Наши стратегические силы всегда в боевой готовности. 强调俄军随时备战。刚开始第五总统任期的普京用词强硬。За Россию, за победу! Ура!
今年核武和战机都拿出来秀一遍，但阅兵队伍里超过一半是军校生和海军，陆军、空军明显少很多，看得出来战争打两年，军力确实有差。On the one hand, I think projecting confidence, projecting power, trying to conflate the idea of victory in World War II with what they would like the people to think is, you know.Potential victory in Ukraine, but on the other hand, I think Russia does have this sense of feeling under threat from the outside. Of course, as these parades are happening, we have seen cross-border attacks on this very day. 而胜利日前一天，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抢先一步向普京。І всі на землі знають історію і пам'ятають, як боротись з нацизмом, коли людство об'єднується протидії Гітлеру.А не купує в нього нафту і не приходить до нього на інаугурацію. 但欧盟最高级外交官博瑞尔几天前说，西方如果不给乌克兰武器，俄军两星期内就能打赢战争。这话成了俄罗斯大外宣。Сколько он дал там две недели, да, все закончится. Вот вам, пожалуйста, истинная формула мира, так сказать, озвученная самими западниками. Вот вам возможность для эскалации.不过波瑞尔早就澄清，他并不希望看到战争用这种方式结束，呼吁西方给更多武器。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为了要援助乌克兰，美国将会启动高达$10亿的复仇者计划。新华要采购哪一些军武？确实，俄乌战争其实改变了很多战争上面的战略思维，一定要重型武器、装甲车或战机吗？现在不对称的战力在俄乌战争上凸显了很大的杀伤力，所以特别来说，美国这一次他们着重的法案采购重点其实是这个无人机。我们带您看到呢，美国国防部要启动$10亿的复仇者计划，而根据五角大厦他们编列的财报，2024财年呢已经投入$5亿，但是到2025年还会再有一笔$5亿，加起来是$10亿的资金，可能都会投入到无人机等载具武器的采购。而路透社进一步揭露，可能呢很有机会会采购上千架的攻击型无人机、弹簧刀600型，还有其他的海空无人机跟反无人机的系统。不过，详细采购的内容、规模跟幅度，用在什么地方，还要再进一步的落实、再确认。而值得注意的是，其中被点名的弹簧刀600型呢，是由美国家中空警公司制造的，它的飞行距离呢可以达到40公里，冲刺的时速非常的快，185公里，重量只有15公斤，而特别就是它非常便于携带，单兵就可以带着它爬爬灶，而且过去在战场当中也多次击中了俄罗斯的坦克，而杀伤力最强的地方是一个人操作10分钟之内就能发射。采验新华。另外，俄罗斯被欧盟冻结的资金，现在是不是确定要怎么样使用了？确实哦，俄罗斯呢在战争爆发之后，有大批的海外资产跟资金都被美国以及欧盟国家给冻结，不得使用了。而现在传出呢，继美国之后，欧盟现在原则上同意说，这些俄罗斯的钱未来要用于帮助乌克兰。我们带您看到欧盟的成员国原则上同意把俄罗斯央行在欧盟境内被冻结的资产来援助乌克兰。不过这到底有多少钱呢？今年4月份的时候才有报道揭露，俄罗斯大约有2100亿欧元的资产是卡在欧盟里头动弹不得的。那么普京的亲信还对此表达不满，说他们要以牙还牙，一样要冻结他们在俄罗斯的资产。而目前当前俄罗斯入侵了乌克兰，这笔钱呢很有机会会用来支持乌克兰的复苏，还有军事国防方面。而同时，欧盟外交的消息人士也表示，这个法规其实还有待�欧盟的领袖们批准，而90%呢都是救援基金，10%会以其他方式来支援基辅哦。而其实欧盟执委会的主席范德赖恩也透露了，其实这笔钱呢，他们希望能够好好运用，除了希望可以恢复乌克兰人民的生活，从战争当中站起来之外，他认为这笔钱最佳最重要的用途就是要让乌克兰以及欧盟更加安全。而这样的发言恐怕会让普京不乐见。是饥饿炒怪兽的妹妹，饥饿美怪兽。不要，我要吃。天菜就这样吃，就这样美，就这样打倒你。探索美食的秘辛是富二代的使命。挡路的怪兽，看着。
界时尚战队新成员，地球又再次完美的被拯救了。时尚玩家，哇，好可爱哦！大写的魂都来了，听我油门的声音吗？居酒屋的那种。